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骇客猫咪 Hacker Cat。在上一集影片中，我们介绍了经典的 Derb 工具，让大家了解了什么是目录列举。如果你还没看过，建议先点击先前的影片，回去复习一下基础工具与观念。虽然 Derb 很好用，但它有一个小缺点，速度有点慢。今天这支影片，我们来介绍一个更好用的目录列举工具，也是我爱用的工具之一，叫做 GoBuster。GoBuster 是用 Go 语言写成的，它最大的特色就是支援多执行序，扫描速度非常快，简直就是装了涡轮增压的 Derb。今天我们会关注在如何操作它，特别是一些参数设定的使用教学与观念。首先，我们可能需要在 Kali Linux 当中安装 GoBuster， 我们可以使用 sudo apt install GoBuster 来安装。这边我是已经安装好了。安装好后，我们可以直接来看它有哪些语法。GoBuster 功能很多哦，它可以扫 DNS、vhost、virtual host。那我们今天要专注的是扫描网页目录，所以使用的会是 dir 模式。所以我们可以直接使用这个 GoBuster dir-h 来查看指令用法。我们先来看看基本的用法。那 GoBuster 它预设是不会像 Derb 这样帮你带上预设的字典档案，所以基本的指令我们就需要加上字典档，然后透过减 U 指定我们的目标网站。那我这边直接复制，然后按下 Enter， 大家可以注意到扫描速度飞快哦。执行速度我们待会会再说，先来跟大家说一下待会会介绍的一些参数，同时也是我们执行渗透测试做目录列举的观念与技巧。分别会是副档名、结果的过滤，加上 user agent、调整扫描执行序、凭证检查以及结果的保存。待会就会逐项的说明以及示范。接下来我们就进入进阶操作的第一项。有时候我们不只是想找目录而已，还想要找特定的档案或应用程式页面，比如 admin.asp、config.php 或是 backup.zip。可是我们的字典档通常不会自带副档名哦，但有些页面或档案啊，它必须要有副档名 extension 才可以得到正确的回应。这时候我们就要用到检查这个参数来去指定我们的副档名。假设我想要找 PHP 档、HTML 档，那我们就可以这样下指令，透过这个 GoBuster， 然后 dir 减 u 我的网址减 w 字典档加上检查 PHP， 然后一个逗号 HTML。这样 GoBuster 就会自动在字典档的每个字后面加上这些副档名去尝试，帮我们挖出特定的档案。不过这样的方式必须要留意哦，因为它是会帮你在每个字典档加上一个副档名，所以你每多一个副档名，你要猜测的字典量就会多1倍哦。可以看到原本是4000多个，那我现在加上 PHP 跟 HTML 之后，它就变成了
13839个。好，这个就是新增复杂名的部分哦，这我们非常常会使用到的一个技巧。那第二个也是我们扫描时常常会遇到的一个问题哦，就是杂讯太多。比如说伺服器对每个不存在的页面都会传301或302转址，这会让我们的结果被洗版。或者是我们想要隐藏特定的状态码，或是显示特定的状态码，这时候我们就可以透过参数减 S 或是减 B 来控制显示的 HTTP status code。我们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它的说明哦。找不到，在这里。大家可以看一下哦，减 S 是正面表列 ，positive status code，也就是要显示。那减 B， 它就是负面表列 negative status code， 也就是说要隐藏的。所以假设我要看200跟403就好，我可以使用这个减 S 200，然后403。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哦，它现在跳出一个错误啊，这个是一个规则冲突问题。我们要强制把 negative 清空，使用减 B 加上空字串。好，现在我们就可以看到它只显示了这个 status code 200跟403。那假设我希望它不要，假设我希望它只要隐藏403就好，理论上我就可以使用这个减 B 403。这时候它又跳出了一个错误，那这个也很有趣，是非常非常多新手会遇到的问题哦。因为目前我要求隐藏403的结果就好，但它预设发送的测试请求发现一个乱数的路径是会回传404的，这样表示说不存在的页面可能真的是会返回404。这样的话，因为字典档里面99% 的东西可能都不存在，他们就全部都会回传404。如果你的 GoBuster 继续跑的话，你的萤幕就会被成千上万个404的档案洗版，这个扫描就毫无意义了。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也常常发生在有一些网站它的不存在页面呢，有一些网站它的不存在页面，如果是返回200或是302的话，它就会跳出这样子的一个告警。那意思就是说，如果你要去扫描，那你就会被洗版可能就没有意义。那所以我这边的减 B 除了加上403以外，我也多加上一个404。那现在它就可以正常了。那也就会发现说，我们这个403跟404都不会显示在我们的结果当中。这个过滤 HTTP 状态码的一个观念与技巧是非常多变且针对性的，所以大家可能要多测试一些网站，才可以累积经验。再来下一个是关于逆中与绕过，或者是说想要模仿正常使用者的使用。我们在使用浏览器时其实请求都是会带上所谓的 user agent 的，
我开个浏览器给大家看一下哦。在访问这个网站的时候啊，其实我的请求里面会带上一个header，是叫 user agent。不同的浏览器就会有不同的一个 user agent。其实网络上有很多的爬虫机器人，或是菜鸟骇客与脚本小子，他们使用工具时 ，user agent 可能没有改掉。我们可以看一下 GoBuster Help 的说明哦。它其实有写到哦，它其实有写到它预设会使用 GoBuster 这个 user agent， 所以网站的防护机制啊，可以透过黑名单、白名单的方式检查这个 user agent， 轻松的去过滤掉一些机器人或者扫描工具，甚至是封锁你。这时候我们就要用减 A 或是减 user agent 来伪装自己。我们可以假装自己是 Google Chrome 或是 Firefox 的浏览器。所以我可以复制这个 user agent， 然后扫描的时候就加上减 A， 然后刚才复制的这个 user agent。这个就是参数减 A 的部分。那接着下一个是调整执行序哦。既然都说了 GoBuster 是为了速度而生，我们当然要能够控制它的速度。这时候就要用到减 T rest 的参数。预设情况下GoBuster 会使用10个资讯序。如果你赶时间且目标伺服器撑得住的话，你可以把它开大。例如说，我加上减 T 30，让它扫描快一点。但也要注意哦，执行序开太高，可能会把对方的伺服器打挂，或者被防火墙判定为攻击而瞬间封锁。要适当的根据网络与网站的情况调整。一般来说，我自己都会设定在5到20之间啦。如果伺服器稍微比较稳的，也赶时间的话，还可能会超过20。但许多的主机在50的50以下的情况，通常也都不会挂掉了。这是我自己目前的一些小经验。下一个是略过 SSL 的凭证检查。许多内网的一些伺服器或是一些测试用的网站，用的可能是自签凭证，就是我们使用浏览器打开来时，会看到那个你的连线不是私人连线之类的。这时候 GoBuster 看到就会报错，然后罢工。很简单的解法就是加上减 K 这个参数，告诉 GoBuster 别管凭证安不安全，扫就对了。那一般来说，这个参数我都是直接加上的。你加上一个减 K， 它就会略过这个 SSL 凭证的检查。那最后一个是我们扫描的结果目前都是显示在画面上但如果我想要保存下来怎么办？其实保留记录、保存证据也是重要的一个环节。我们可以使用减 O 这个参数，把结果存成档案，这样之后你写报告或是要回头检查有没有漏看的时候才有依据。可以加上个减 O。我现在扫描完，我可以直接去 cat 刚刚储存的 result GoBuster。
结果就被储存下来了。好，6项进阶技巧讲完了，那最后再帮大家复习一下这个列举时的观念与技巧。第一个是加上副档名，第二个是过滤 HTTP 状态码，第三个是设定 User Agent， 第四个是调整资讯序，第五个是略过 SSL 的凭证检查，那最后就是保存证据。相较于这个 Derp 啊 ，GoBuster 更适合需要快速扫描或是需要精细调整参数的场景。那这两个工具都是渗透测试常见的目录列举工具。当然还有其他好用的工具，例如跟 GoBuster 一样，属于目前主流的有 FFUFF、Filbuster、iSearch、WVAS。其实不管是哪一个工具啊，最重要的是观念以及选择的字典档案。所以只需要熟悉1-2个工具，其实就可以了。好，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如果喜欢我的影片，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或者按个 like，谢谢大家。